你相信吗？坐在我对面的老人啊，今年已然是99岁高龄了，可你看他依旧精神矍铄，谈笑风生。你相信吗？他是中国唯一一个被特许带着50-60厘米长的佩刀坐飞机还走进人民大会堂的人。你知道吗？他一生娶了数任妻子，如今有23个子女。他杀牛设宴，把肉分给穷人。他家里有一面墙啊，挂满了牛头骨，这在当地是财富和地位的象征。这里是登人部落，他是部落首领阿鲁松。大家好，我是蓝天学长。我的3条国道环中国之旅，今天到了西藏的察隅县。得益于当地朋友的帮助啊，我来到了下察隅镇的登人部落。我的环中国之旅今天到了神秘的登人部落。这是一个特殊的族群，他们自称登人，游离在我国56个民族之外，是一个未被识别的极为少数的群体。据说当地只有大约1000多人。登人源自印度，只有一小部分是中国国籍，居住在察隅。但毫无疑问他们是最幸福的登人，因为国家强盛，也因为这里的气候温润，水土肥沃，物产丰富。你在这里可以看到很多热带植物，比如大片的蕨类植物，以及三角梅、棕榈树、芭蕉树、枇杷树，它们跟远处的雪山相映成趣，形成了一道独特的风景。你们在西藏见过三角梅和向日葵吗？我是头一次见到。所以大家千万不要以为说起西藏小江南就只有一个墨脱。下察隅海拔跟墨脱相当，纬度比墨脱还低，同样是西藏江南般的存在。而且这里的交通比墨脱要更加的便利，你可以从318国道经然乌湖来到这里，全程几乎都是柏油路，路况非常好。如果你热衷于挑战也可以穿越丙察察到达这里。这里跟墨脱一样，也需要边防证，但是并不需要你是4驱车，也不需要门票。以前的登人以狩猎为生，部落首领阿鲁松告诉我，他年轻的时候经常为了打猎，在深山老林里一待就是个把月。狗熊、老虎、豹子、獐子都曾经是他们的猎物，火枪、弓箭还有猎刀都是他们的狩猎武器。尤其是猎刀几乎从不离身，是登人的传统习俗。这也正是为什么部落首领阿鲁松在成为全国政协委员之后可以带着刀乘坐飞机到人民大会堂参加全国政协会议的原因。阿鲁松能成为政协委员绝非偶然。在和他的交谈中我了解到，在60年代我国对印度的自卫反击战当中他身先士卒，凭着自己多年丛林生活的经验和熟悉周围地形的优势带领着部落族人为解放军提供了必要的后援保障，为最终全面的胜利立下了汗马功劳。老人家幽默健谈，言语中处处流露着对党和国家的忠诚。他关心中外时事，并且有着自己的见解。除了登语他还能流利的说普通话，甚至是四川、陕西、东北的方言，更是时不时会蹦出几句外语，活脱一个老顽童，让你很难相信眼前这个有着传奇经历、和蔼可亲、精神矍铄、谈笑风生的部落首领，是一位即将年满100岁的古稀老人。新中国成立以后，尤其是在西藏的民主改革开始以后登人就逐渐的结束了曾经采摘和狩猎的生活，从深山老林迁居到了河谷台地，建立了新的家园。如今这里除了种植农作物，还盛产枇杷、猕猴桃，甚至是茶叶，俨然一派现代美好生活的景象。我是蓝天学长，我的环国之旅还在继续，关注我，和我一起发现更多鲜为人知的旅行故事。还算老师傅，可以。就应该从这儿拿是吧？对，从下面下，你在下面就行了，它自己会落下去。对，这个对，一直在那里拿就行。知道了。这个主要是拿下面的，对吧？对，它自己会落下去。拿下面的不是拿上面的。好了，不行了。